今天带路党和朋友们说说越南巨人的故事。在胡志明市有一座越南巨人的古墓，静静地横躺在寸土寸金的平胜郡，他究竟何德何能？这位巨人就是18至19世纪平定西山起义、复兴越南最后的大一统封建王朝阮朝的大将军，俗称左军公的黎文岳。当地人将黎文岳的墓地称作博昭林或上公庙，一旁的博昭市场就是由博昭林而得名。不，山门旁的两座大炮似乎述说着这位巨人的丰功伟业。不知名的神秘果实，不知道吃了会不会变成海贼王。越南的传统服饰奥黛，左军宫的墓地面积广阔，从前殿的正门前庭一直延伸到我站立的地方，足足有三个成年人身高的长度，可见左军宫在当地人民的心目中犹如一位高大的巨人，造福一方百姓，受到人们的尊崇与缅怀。至今越南仍有许多道路以黎文岳来命名。祠堂墙面及屋檐装饰用简瓷拼贴而成，小巧而精美，大门则是鲜艳气派的朱红色，象征着至高的功勋。黎文岳出生于南越湄公河一带的农民家庭，那时的越南正值郑阮纷争，在阮朝的中南部于1771年爆发一起由阮惠三兄弟率领的西山起义，就像开了挂秋风扫落叶般，一路干翻了南越阮主与北越郑主，甚至在一统越南后还和大清干了一仗，最终清朝兵败而返。俗话说斩草不除根，春风吹又生。阮朝被西山朝击败后，有一王室后裔阮福印侥幸逃亡到南部湄公河的丛林之中，并筹划着漫长的王子复仇计。而就在此时此地，黎家有难初长成，黎文岳加入了阮主的军队，多次秦王保驾，领军抗敌有功，而被任命为阮福印军队的统领。之后阮主重新夺回了嘉定城，也就是西贡，并逐渐进入反攻阶段。1789年，黎文岳受封为湘军，并在之后率领海军夹击西山朝都城富春，也就是中越的顺化城的战役中立下奇功。1802年，阮福印夺取了富春，建立阮朝，年号嘉隆。黎文岳被封为钦差长左军营平西将军，奉命征讨仍在西山军控制下的北越。我想这大概是左军宫称号的由来吧。西山朝的覆灭标志着越南最后封建大一统王朝阮朝再度建立，并奠定了如今越南的疆域范围。1812年，嘉隆帝任命黎文岳为嘉定总镇，管辖包括西贡等南越大片地区。黎文岳统治期间，开放华商及欧洲商人前来贸易，大兴水利，征讨高棉，使南越逐渐趋于稳定并且高速发展，成为一个富庶的地区。香炉也用简瓷拼贴，看着别开生面。瓷有青鱼红毛，有重于泰山离宫长瓷，想必对南越民众及阮氏朝廷而言，都意味着失去一位民族巨人。
斯人已逝，带路党期许自己和朋友们把握当下，活出各自的精彩人生。谢谢大家观看。Forever keep shining down rays of gold.